民进党的监委大战还没有结束，日前王世坚和何志伟为了要争取初选提名隔空交火，何志伟还控告王世坚跟同党立委庄瑞雄加重诽谤，初选结束之后依旧是没有撤告。今天王世坚第一次出庭，他坦言说非常的讶异，认为党内应该是要团结的，还透露打电话给何志伟，对方都没有接。我只能说我很讶异，怎么也没想到党内初选胜出，王世坚还得到士林地检署出庭，提告的正是党内同志初选对手何志伟。我讶异的第一点是说他提告，那第二点党中央知道之后，那么他们没有动作，也没有去撤告，不理解啦，因为初选早就结束了，现在是全党团结，大局为重。没有因为初选结束就撤告，王世坚和帮忙辅选的庄瑞雄两人都被何志伟提告公然侮辱和加重诽谤，党内团结看来无望。我蛮难过的，我是为庄瑞雄委员不舍啦，也是希望说冤有头债有主。放个头啊，哪有人诽谤，初选完就一定会有输跟有赢啊，哦，这个是一个风度的问题啦，那但是情绪会不会盖过这个风度，这就不知道了。就连7月2号何志伟为赖清德成立的后援会，王世坚也没受邀，监委两人心结难解。对，没有，不过我祝福他们成功，一时气氛支持啦，所以我才说啊，这样不是好友要退，但是我后来还是留着。没删好友，只是电话那头依旧打不通，初选获提名后，监委依旧有裂缝。这就是你们红台报道。